什么是感应电？感应电是怎么产生的？然后我今天给大家做一个现场的模拟，咱们了解一下感应电。首先啊，我这儿准备了一条导线，这条导线呢长20多米，咱们先看一下啊，这头是11米，这头是34米，然后咱们这条导线的长度是23米，对吧？首先咱们先确定一下这条导线它的绝缘怎么样，然后咱们把这个摇表先给它夹上，然后咱们把它打开，打开以后咱们按一下，1.387 G 欧，然后咱们这条导线的绝缘是完全没问题的，因为咱们摇表摇出来的指数是 1.387 G 欧，对吧？那么咱们再用这个指针摇表，咱们摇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摇出来它的数值。好，咱们先把指针表接上去以后，然后咱们再把同样刚才这个数字的指针打到的是500伏的档位，然后咱们指针的也给它打到500伏的档位。咱们现在看一下这个上面指针有没有反应，多少有一点反应。然后这个上面的读数的话，我不太会读，所以呢，咱们这条线的绝缘是肯定没问题的。这是一条20多米的线，对吧？然后咱们现在做实验。首先我把这条导线，这个火线红线，把它接到我这个有一个电源，我这个电源是一个220的电源，然后咱们这个火线的电压是220伏，对吧？然后我只接一根火线。好，我已经把这个线接上了，然后咱们接上线以后，咱们把它闸合上，咱们看一下这个电压214伏，对吧？然后咱们只接，因为咱们已经确定了这条导线的绝缘肯定是没问题的，对吧？那么咱们现在只接了一根火线，然后蓝色的零线咱们是没有往上接的。那么现在咱们这条测一下，咱们这条蓝色的线上面先测一下尾端，尾端这个位置咱们看一下火线216，对吧？然后咱们看一下零线的电压是多少，163伏、164伏，对吧？然后咱们再看一下这一头，同样是163伏，对吧？如果你们觉得我这个电笔测的电压不准的话，那么我现在用数字的表，咱们测一下电压。因为用电笔测的电压是对大地的一个电压，所以呢，咱们在这个位置做了一个地线，这黑色的线咱们是做了一条地线。然后咱们现在用这个数字的表，咱们测一下电压，看一下。我已经把黑色的夹子夹到地线上，然后咱们用红色的线先去测火线221，对吧？然后咱们测这一头，咱们看这一尾端啊，也是221，对吧？然后咱们现在再测零线，咱们看一下电压是多少，164.9。咱们看一下这一头啊，这一头166，对吧？那么它跟电笔测出来的电压一样吗？咱们看电笔测的电压163。164，那么跟电笔测的电压其实是没有太大的误差的，对吧？然后咱们现在不用它了，咱们现在用指针表测一下它对大地的一个电压是多少，因为这是感应电，对吧？所以咱们做个对比。然后我现在把指针表给它打到50伏交流电压档位上面，已经接到地线上面了。咱们现在先测一下尾边，电压虽然已经打满了，对吧？那么没关系，咱们打到250伏的档。再测100，这是125、125、150、130吧，130吧，125到150，差不多130左右吧，因为它已经摆到中间了嘛，对吧？然后咱们看一下这边，同样，对吧？那么咱们说这个电压出来的这个电压电人嘛，它肯定是可以电人的，因为虽然说它没有接导线，但是它已经超过了100多伏的电压。虽然说它是感应电，对吧？所以这个电压肯定是能电人的。然后就是咱们现在把这个地线，我把这条地线给它短接一下，它是可以电人，但是呢，我把这个地线给它这样接起来。咱们现在在测的话，
电压是不是就没有了？因为咱们已经把这个感应电的电压给它通过大地，就通过这条地线给它排掉了。所以咱们现在在测的话，它是没有感应电了，就没有电压了。所以有的时候大家可能会觉得啊，我测的电压有那么100多伏啊，有可能是漏电，但是也有可能是感应电，因为它这感应电的数呢是可以通过这条导线的长短，它如果这条导线有足够长的长度，这个感应电你接上去一个灯泡与大地相接的话，灯泡都会亮的。这个感应电是怎么产生的呢？那么咱们先用电容的档位测一下它有没有电容的容量。我现在已经把这个电线把它从电闸上面拆下来了，然后咱们现在测一下它有没有容量，就是电容的容量。1.686纳法。所以说这条长23米的导线，它的电容容量是 1.686 纳法。然后我把这条导线从中间给它截断，咱们再测一下它的容量。然后咱们现在去找到24米的位置，咱们把这条线给它掐断。33米、23米、24米、22米、22米、23米这个位置吧，咱们在中间这个位置掐断这条线。好，这头不用管它。然后咱们再测它的容量，记住刚才的数啊，咱们现在测它的容量 0.828 纳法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当我把这条导线从中间掐断以后，测出来的这个数值与刚才测的那个数值正好是它的一半。那么这是为什么呢？所以我就画个图给大家讲解一下。好，我现在说一下为什么我就是检测23米这条线的时候，它用电容的档位能测出来一个 1.686 一个纳法的一个数值，然后当我把线剪到12米的时候，测出来的数值是 0.828 纳法呢？因为咱们电容的符号一般都是用这个符号来表示，它是通过平行的线，它对两条线中间的，对吧？它长度，通过长度来说的话，也就是说它的截面，对吧？如果截面大了，那么它的容量就会增大。那么我把线剪到一半的时候，它截面积小了，缩短了，对吧？所以它就容量就变到了 0.828， 就是说容量也相对的减少了。那么同样，如果咱们再去测这条短的这条线上面的电压的话，它的电压也随之而来的相对的减少。所以这就是感应电。但是这个电，如果你这条线足够长，有几百米的话，只要你这条零线没有在上面接着，你只接了一条火线，那么你这条线是悬空状态情况下，它也会能电你的。所以这些知识的话，其实我也不太懂，然后我也是查阅资料，包括跟别人学习，然后我再通过自己实地的模拟学习而来的。欢迎各路高手，咱们都交流一下，好吧？感谢大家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